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洛洛，欢迎收看迷你小山村第七集。今天又是小伙伴们帮忙装修的一天呢。你看，这里多了一座宏伟的桥，这是木白做的，花了很多的精力呢。我们上去看看，看看这个坡度，感觉它就是个拱桥，对吧？但是呢，上面做了个亭子，又有点廊桥的感觉。廊桥就是桥身上面有顶盖的桥，就像这样可以遮阳避雨。它这上面都做得很细致呢。我们去外面看看。哇哦，看到这里，我觉得会有不少人想拜他为师吧。再看看底下的拱桥部分，这桥很美，但是放在这里有点浪费了。要是架在两座山之间，那简直美爆了，好吧？可惜这两边都是平的，这个桥看上去高了点儿。但是这个桥洞特别吸引我，你看多漂亮的拱形啊，还这么大，好想住进去啊。这桥真好看，有空的时候一定要把它学会了，嘿嘿。好啦，再去看看别的地方。你看前面有瀑布哦，就在吊脚楼的旁边。哎，这里忘了做一条路，右边我搭了个平台，可以在这里欣赏瀑布了。后面的樱桃树我画着那桃花竹林，我要来个十里桃花，把整个村子都包围起来。哇哦，你看这里我全都画了，但是稍微远一点的地方咱就不画了哈。然后每个房子之间用一条路把它们连了起来，弄两边的景色都不一样哦。这里是花，前面是香蕉树，弄两边还是桃园，但是我还没有装路灯。然后这边是绿植，你看这金灿灿的水稻田有没有丰收的喜悦呢？还放了点稻草人。然后就是大房子这边了，这面积就挺大的了，空荡荡的，我还没想好做点啥呢。忘忧还在帮我做内饰，脑细胞不知道又死了多少。还没做完呢，咱就不进去看了。你看这边山坡上有一个小小的房子，是灵芝做的，古色古香，非常漂亮，但是跟其他的房子比起来就显得太矮了。小伙伴们，你们说我是把它的墙壁拆了当个凉亭呢，还是把它加高一点？啥？你说它像个土地庙？哎，你别说，它还真有那么点像。要不把它改装一下，就当个神庙呗。你看后面就是大海了，出海前上个香祈个福也是很有必要的。今天就做了这些，两个多小时啊，两分多钟就水完了。你们还天天说我水视频、海视频，甚至还有人说我秒视频啊，真是气死我了。哎，不说了不说了，说多了都是泪呀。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拜拜。